这个是我请会计部门精算出来的价格，我们这个时候降一点，不会赔本，也不会流失客户。这件事我已经说过很多次，降价这个事情我绝对不会妥协。但是尊荣现在抢单抢得很凶哎。我知道，我都知道。但有件事情我要告诉你，在强风里啊，能够飞翔的只有雄鹰，激流里面容不下浮萍。仔细想一想，一辆高级轿车会随随便便的降价吗？不会嘛，他肯定会努力的积极找出跟国民车的差异在哪里。可是如果是我，我可能就会买国民车啊，这样撞烂了也不会心疼。哦，所以你开车是为了被撞？就算车子被撞烂了，你人没事，这台车再贵还是有人买，这才是我们齐心要努力的目标。